文化社区及青年部政务部长陈胜辉表示，政府理解不少国人担心同德国安联保险集团的合作会影响英康的社会目标。他表示，安联已承诺履行英康现有保单的条款。那么陈胜辉也指出，社会企业本身必须是可持续的。如果社会企业必须靠政府资助，那我们就要考虑是否该由政府来提供这项服务。陈胜辉在国会答复议员询问时说，同英康1970年创立时相比，当前的保险市场竞争已变得非常激烈，国人有更多的选择。政府这些年来也显著加强了我国的社会援助系统。在这样的大环境下，英康已经难以持续经营，需要直总创优企业合作社注资。而英康寻求企业化也是为了获取更多注资，但无法独自做到这一点，因此英康才有意企业化，以寻求更多注资。经评估后，同安联的交易最符合双方的利益。Allianz has committed to honor Income's existing policies, participate in national insurance programs, and continue its charity commitments, including the pledge of $100 million over 10 years from 2021.To provide social mobility among the low income and support the well-being of seniors with the corporatization. 陈胜辉也说，直总和英康还保证会继续为工会会员提供负担得起的低保费保险计划。